人发言。主席、各位先进朋友们，赖世宝、蒋乃馨、廖正景、杨宜新、江启臣等三十年临时提案，因为紧急电话、紧急危难电话112、112、119，在没有办法接收 SIM 卡所属电信需要时，仍可以借由他网信号紧急拨通并求助，但是在其他电信网路讯号微弱以至于没有办法接收的时候，也是求救无望。例如地下室停车场大部分没有办法接收任何的电信讯号，因此为实质提升紧急救难的电话拨通的效益，原提案要求行政院相关单位限期在2个月内，针对公共使用的地下室的停车场、商场、餐厅、捷运等没有网路讯号的地方，规划电信讯号品质优化及讯号不中断的行动方案，并且在一年内实施完毕，是否当进行公决？本院委员赖世宝。